好，整个塑化界的风波现在是人人自危。接下来要看一位，就是从越南嫁来台湾的陈太太。她说她很喜欢喝珍珠奶茶，从怀孕前接是一天一杯，等到小孩出生之后才发现，哎，小孩子的性器官看起来比一般的男婴还小上一倍，整个尺寸只有小指甲的大小。这位太太怀疑是不是就是受到塑化界的影响。抱着八个月大的男婴，越南新娘陈太太戴帽子、口罩，头低的不能再低，因为当初怀孕时自己爱喝珍珠奶茶罐装果汁，每天总要来上一到两杯。没想到儿子出生后，陈太太觉得儿子的性器官看起来竟然要比同龄男婴还要小上一倍，比小一半的小孩子小两倍。那我以前的珍珠奶茶还是什么饮料啊、果汁，每天都喝，因为天气热嘛，都吃不下东西，都想喝冰冰甜甜的东西。只说儿子出生时的性器官大约只有小指指甲大小，让陈太太非常担心。加上怀孕时不止爱喝珍珠奶茶，因为丈夫有过敏体质，担心小孩会被影响。陈太太说自己每天还会摄取维他命还有益生菌等药品，现在部分相关产品被卫生单位列入塑化剂危险名单，让她忍不住怀疑儿子的性器官过小是不是有直接的关系。那外在物质干涉来了，就这个就是一个DHP 就是一种抗，它是个女性荷尔蒙，它女性荷尔蒙就对抗男性荷尔蒙，对抗男性荷尔蒙结果就是会影响男性荷尔蒙的表现，就比较女性化。到底跟珍珠奶茶有没有直接关联，目前国内外并没有确切的数据证明，医生也不敢肯定。而妇产科医师也说，其实一般男婴出生时性器官只要超过1公分都算是正常范围，要是家长不放心，孩子得到医院做深入检查。中新闻郑宗都一林台北采访报道。